位于台南白河镇的关子岭温泉，开发至今已经超过100年的历史，在日据时期早已闻名全台。这里与其他温泉不同的是，这里是全台湾唯一的泥质温泉。泉水涌出的时候，因为夹带地下岩层泥质与矿物质，所以泉水呈现灰黑色，是全球稀有的泥浆温泉。这里的泥浆温泉，它是属于碱性的碳酸温泉。那么它除了浓厚的矿物质以外，它有浓厚的硫磺成分。那么出水温度大概在75度。那么又有浓厚的矿物质成分，所以泡完以后身体非常滑溜，摸起来很舒服。以平价享受顶级奢华，就趁现在。除了泡汤之外，这里还有以泥浆制成的面膜，也广受大家的喜爱，让来到这里的游客能有更多的选择。除此之外，来到台南，您还有一样绝对不能错过的经典美食，那就是杜小月担子面。由于早期台南一带渔民每逢捕鱼淡季，都会挑起担子卖面渡过小月，因此才会取名为杜小月担子面。其实我们从115年前到现在，其实我们都维持在我们的传统里面。担子面呢，其实它是让人家在下午的时候当点心用的，所以它其实是假卡不假霸的。所以为什么我们的面呢都维持在很精致跟小碗？您是不是几乎忘记家乡味道了呢？忙碌之余，别忘了抽空回到台湾，感受台湾百年，品尝家乡滋味。